春风吹来树枝摇，额头看着天乌乌，转眼落了西北雨，予阮险险澹衫裤。来到大学看莲叶，莲花盛开惹人笑，往事亲像电影簿，伫阮眼前轻轻描。厝骹散落的路骨，佛倒熏乌的香炉，走来扶的番薯裤，即马已经看袂着。水池阿爸有种乌，河路菜体有种桥，马子窟内大烂涂，桥仔头边找鱼钓。暗时走来乌西庙，听阮职工咧讲古，伊讲武松咧拍虎，嘛讲月娘迄只兔。张飞生做规面糊，真贵害人真可恶。凡事天顶有寸尺，做人毋通行歹路。3月23迎妈祖，千里顺风护鸾桥，八音响亮玲珑叫，娘线精彩7000步。福气满入国家户，平安无论大夜小。献敬红菇烧正曲，欢喜骹边踏一箍。来买一块树灵菇，惊人烧抢偷偷步。庙前闹热泪金鼓，搬着大戏做大招。规桌好料摕来谱，机台较早金纸烧，汽水可乐灌规肚，毋惊暗时偷带尿。热天装平铺草树，清凉困甲日头照。早时生活真艰苦，但是快乐无底少。无论查甫也查某，咱拢成长伫平湖。乌西腔口讲的少，大家好好来珍惜。